幸啊，在这个阴雨绵绵的日子呢，来到这里黄沙龙参加机器平台群众的一个沙龙讨论。那我们就先入座，这样。那在这里帮大家准备了一些问题。那喜欢这个议题的、关心科技跟商业趋势的人，今天我们会有一些讨论。我们会先问两位教授跟这个总编辑一些问题，也留下15分钟的时间。如果在场的读者朋友们有问题想要进行互动的话，或者是我们提出的问题，你们有想要追踪了解的话，也欢迎提出来讨论。那我想，因为我是这本书的责编呢，我想以责编的角度来了解一下我的读者群跟现场的一个读者的面貌。请问看过这本书的人可以举手让我知道一下吗？OK， 至少我们好有10个人，那很好。你们没有看过的人就是我们今天可能潜在购买的读者哦。那希望你们听完之后呢，对于科技的发展有更深一层的认识，那也会希望走到我们的展摊上面购买这本书，还有其他科技相关议题的书哦。我们知道2017年呢，因为一些趋势跟一些媒体议题的发酵，所以其实2017年在台湾跟在中国跟美国而言，可以说是 AI 沸沸扬扬炒得很红的一年，我们也可以说它是人工智慧一个商业元年大爆发的一年了。那机器平台群众这本书是第二次机器时代两位作者的新著哦。第二次机器时代呢是这本书呢是我们天下文化两三年前的书。那这两位作者呢 Andrew McPhee 和 Eric Bjornfsen 是MIT 数位经济研究中心的共同主任哦，他们也都是 MIT 的教授哦。那机器平台群众这是书名，刚好这本书就是这三个名词构成的三个部分。那这本书是分成三个部分，今天我们的讨论议题也会绕着机器平台群众这三个面向来做讨论，问两位这个语坛人一些问题哦。那每一个部就是机器对应到书里面谈的内容，在机器这一第一个部讲的是机器和 AI 等科技范畴至今的发展哦。那第二部谈的是平台，我相信在座应该很清楚 Airbnb、Uber 还有 iTunes， 如果你们大家都有用 Apple 系统的话都很清楚。那他们这些公司携带着今时的一个成本跟人力发展，创造了更多的一个业绩，但是可能聘用的人力跟实际营建出来的厂商等等的一些实际的成本硬体，可能比传统的企业更少。所以有的人也会说，这些平台的发展形成的独角兽企业，其实是可能造成世界上贫富不均更大的一个很主力的来源。但不管如何，我们都可以知道他们是新一波的一个很大的趋势哦，冲击了很多的传统产业的职业者。第三步是群众哦，群众的力量，我们大家都是群众的一员。两位现在是专家的身份出现在这个舞台上，但是他们也是群众的一员哦。那很多人都会朝我们想，我们大家有事都请教脸书啊，有事都请教谷歌大神啊，有时候会查维基百科嘛。那或者是我们有时候会参加群众募资、群众外包聘用、群众外包运用工作等。所以机器平台群众对应的是我们的人类的大脑，还有传统的产品，比方说我的书是一本产品，还有核心就是所有有体制的，比方说学校就是一个核心，公司的高阶跟整个公司对应于群众，它就是一个核心。那在这里我就要提问第一个问题了，因为大家都没有看过这本书嘛，我们就用最直接的方式来讨论这本书。第一个问题就是要请教两位，对于这本书所探讨的三个面向，在最有感的部分，机器平台跟群众最有感的部分是哪一个部分？为什么？那在这里先简单介绍一下，刘锡鹏教授呢是工业工程背景出身的，那他长期在台科大担任教授，他也担任一些产业的观察者，那在学业有长期的深耕，所以他兼具了产学的背景，相信能够帮我们剖析一些精辟的见解。那郑国伟总编辑呢，他是泛科知识的创办人，现在担任总编辑。泛科知识是台湾泛科学知识体系里面推动台湾科学普及的一个很重要的民间平台哦。我们大家对于一般不是科学系物理系毕业的哦，大家对于科学的知识可能就停留在大学以前，因为大学自己都有专业嘛，以前嘛。但是其实科学知识对于日常生活中很多的面
面上有潜在的影响，如果知道的话，对于一些通识常识上面或专业上面的运用是有帮助的。所以泛科知识平台的创办人又会提出什么样子的见解？好，那第一个问题就是请教两位，对于这三个面向，机器平台跟群众，你们观察到看过，因为都有看过这个书，最有感的部分是哪个部分？为什么？大家好，我是郑国威，今天非常高兴能够来参加这场活动，特别跟两位同台。那快速回答一下这个问题，在这本书当中，其实我看到最有感的部分，其实就是第一个部分。好，那在这本书，其实大家知道刚才讲了，分了三个部分，其实就代表说，我们现在人类面对的三个主要的一个大趋势。那如果说你过去，你现在会对于说，为什么我们世界好像不太一样，好像有些事情做不太成，或者说有些事情很容易做成。好，那这个脉络为什么会长这样？其实这本书给了非常精辟的一个见解。那一开始我看到这本书的第一部分，其实就在讲人脑跟机器的这样的一个差异。那大家都现在觉得说人工智慧啊，或是机器人的大军全面来临，事实上好像说可能还要再等一阵子或是怎样的。但其实我必须老实讲，这个东西已经来临了。那我们现在面对的情况是说，我们人脑到底有没有办法去理解机器它的逻辑？所以说现在我们很多时候现在很多教育机构在推包括学校，包括我们台湾教育部也在推小孩子要去学写 code， 要去学这个如何写程式。那其实当然并不是说每个人都要去变成程式设计师，而是要去能够去了解机器它是怎么运作的。但是现在进入新的人工智慧一个复苏的时代，其实人工智慧它有点像是在我们既有这个人类所创造的知识圈之外，在创造一些新的知识，现在有点一个黑盒子的样貌。其实我们不太知道说这些新的这些人工智慧他们是怎么得到这些知识的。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好了，大家都知道 AlphaGo， 事实上这本书的一开始也以这个 AlphaGo 跟棋王的对决来作为一个案例来开始说明人脑跟机械目前的态势。那大家知道为什么 AlphaGo 可以赢吗？他为什么可以赢呢？我们这样知道他赢了嘛，对不对？可是他为什么可以赢呢？所以设计他的包括我们台湾有参与的这个黄博士，其实包括Google 他们底下的 DeepMind 的这样子一个团队，他们真的知道为什么 AlphaGo 可以赢吗？事实上我认为这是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就是说还有包括我们最近很多人在讨论说，像 Facebook 啊，或者说像 YouTube， 很多这些科技的平台，他们现在透过人工智慧的演算法，在推荐给我们一些内容的时候，可能同时损害了我们的民主，损害了很多甚至让很多人在科技上瘾。可是你说 Mark Zuckerberg 或者说这些科技公司的创办人，他们真的知道他们的这些写出来的程式为什么会造成这样的结果吗？其实这中间已经渐渐变成一个黑盒子，好，这是一个很越来越难掌控的力量。那同时我觉得在这本第一个部分他提到一个重点，就是我们人脑之所以现在面对这样的冲击，其实是因为我们从演化过程当中我们并没有太大的演变。我们现在的大脑其实跟十万年前我们的祖先其实没有太大的差别，就是因为没有这么太大的差别，但是科技改变的速度却是以一个这个等比级数的速度在增加，因此我们现在会感觉到很大的不适应。好，那我们人的大脑其实在应该是贵出版社出了另外一本书《快思慢想》，好，里面其实丹尼尔康纳曼先生他就已经提到，我们人的大脑分成系统一跟系统二，而系统一简单来说它是我们的直觉，系统二是我们比较理智的那一面。那但是我们大部分其实是在系统一，是用我们的系统一在思考，我们95%的时候在用系统一在思考，那这时候我们就面对了一个很大的困境，我们会很容易有刻板印象，很容易做出错误的选择。因此在这本书里面，他第一部分也跟我们说，其实现在在很多案例当中，机器做的决策它的正确性已经大幅的超越人脑。那这个时候人类可以做的事情到底是什么？我觉得这不是太远的事情，各位在座，我不知道有没有小孩，或者说现在是可能在职涯的刚开始，我看各位在座都很年轻哈，我们都要去思考说，十年之后我可能不会再继续做我现在的工作，那十年之后还会有竞争力，还会需要人脑去做的那些事情是什么？我认为在这本书的第一部分就给了我们这些解答，这是我先就这个第一个问题做回答。
关于黑盒子还有人工智慧如何做深度学习，等一下我帮各位补充解释一下人工智慧学习的方式，深度学习的方式比你想的更简单，概念上比你想的更简单。如果你家里有三岁小孩的话，你一定都知道我在讲什么。这个等卢锡鹏教授等一下说完之后，我跟大家分析一下。好，那个这本书里头大概谈到的就是机器、平台跟群众。其实我印象最深的也是机器。好，也是 AI， 但是我稍微提一下哈，因为刚刚这个国威已经提了哈，我还稍微提一下这个群众的部分。为什么我觉得对这个机器哈非常感兴趣？你知道我第一次接受人工智慧是在1985年，30年以前，在清华大学有一个研究所叫做计算机管理决策研究所，简称管测所。这个管厕所呢，有一个外籍老师叫贝诺尔，大概我这个年纪在清华大概都知道，他是清华第一个美国人在这个清华教书。我1985年修他所教的人工智慧，我永远记得他在黑板写了一半的时候呢，掉过头来叹了一口气说：“我觉得人工智慧没有产业价值，如果不是为了混口饭吃的话呢，他不会继续教人工智慧。”讲完之后呢，回去继续写黑板。1985年，后来呢，我出国读到博士学位。1992年回到台湾科技大学，我教的第一门课就叫人工智慧。我教了3年以后呢，我又叹了一口气说，人工智慧没有价值。所以1995年呢，我就开始改研究电子商务，直到最近马云说电子商务要成为传统产业，再回来看这个 AI。其实你知道吗？这本书讲的这个机器哈，其实这本书是这个作者第一本书叫做这个第二次的机器时代。那其实第二次的机器时代里头呢，他提到了是又分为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是人去工程师去了解人是如何思考的，把他的程式写出来。但是很不幸的，人知道的东西永远比他说出的来的多。但是第二波的这个机器时代，就是我们说这一波的人工智慧呢，记得哈，我是一个1985年修这门课，1995年决定不教这门课，但是到了2006年的时候，加了那个这个 Toronto 哈，加拿大有一个多伦多大学的教授叫做 Hinton， 他设计出了一个新的逻辑，这个逻辑呢是由电脑自己去找人类的特征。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哈，我们现在在这个机场上不是有人脸辨识系统吗？那个是属于我们那个年代认为没有产业价值的旧 AI， 因为你必须要正襟危坐的面对那个 camera， 它会计算你瞳孔的距离啊等等之类，大概有十几个特征呢，算出一个这个人是不是你。但是新 AI 不一样，这次的这个新 AI 呢，我举个例子来讲哈，如果叫你描述12个林志玲的特征，你有没有办法在10亿人口里头找到林志玲？可能很难。但是我告诉你，如果电脑告诉你林志玲的脸孔有10万个特征，你觉得电脑有没有办法在10亿人口中找到林志玲？当电脑可以定义出林志玲或卢锡鹏的脸有10万个特征的时候，它就能够在广大的人口中找到林志玲。过去呢，系统一人类的判断，我的变数如果超过7个、超过10个，我就难以控制。但是现在的新 AI 里头呢，它动辄可以找到1000万个变数、1000个变数、10000个变数、10万个变数，再用一种非线性的机器学习的方式去找到这些人。所以呢，机器为什么我说机器对我的影响很大？它是说，因为以前都是人类做判断，机器做辅助，但是未来呢，因为机器的 sensor 它可以同时在这个环境里头取得上百、上千个资讯，所以人的直觉大概只能有7个资讯的 input， 但是机器的 input 呢可能是上百个、上千个，那再加上它不断的累进的学习。那这本书的第一段谈到说，其实有越来越多的资讯告诉我们，机器做的决定比人做的决定还要准，所以人类即将要适应一个新的环境。以前是人来做主要的直觉决定，机器做辅助，未来极有可能是机器做决定，然后呢
甚至不需要人的辅助，像是现在大家的脸书上所看到的内容完全是机器所决定的。但是这本书的第一个部分也谈到产生了一种偏误，就是精准所产生的是一种偏误。因为如果机器觉得你喜欢看泛科学的内容的话呢，就表示它永远去喂给你泛科学的内容，你就看不到别的了。那我第二个再花很短的时间来谈为什么群众非常重要。你知道哈，亚马逊哈网络书局早期决定说这本书好不好，他会请专家写书评，但是现在呢，他把专家通通 fire 掉了。也就是说，你们比较相信专家对这本书的评语呢，还是相信有一万个人看过这本书的评语？专家，譬如说卢教授说这本书很好，这是一种方式；一种是有一万个人看过这本书，给他的五颗星的评价，他发现这一万个乌合之众的评价胜过许多的专家。所以他第三个部分我的印象很深刻的意思是说，告诉我们这些专家要谦虚，因为专家的评估往往不及于有一万个以上，甚至是10万个跟100万个人的评估。一个 APP Store 的软体好不好，专家说了不算数，但是今天如果有100万个人下载，它的星星数是4.8颗星以上的话呢，这个东西就差不到哪里去了。所以告诉我们专家话要少一点，要多尊重群众的力量。好的，好，谢谢。在这里补充一下，刚刚卢教授讲的人口辨识这个东西，在我们另外一本书《智能革命》里面，对岸的百度，他们其实已经有了很好的机器人小度，也是跟国外的机器人 PK， 他们的人口辨识很好哦。他们请小度上一个卫视节目哦，就叫《最强大脑》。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上 YouTube 查一下《最强大脑》，小度，大小的小度，杜小月的度哦，他是。用人口辨识，就是先展示2张小时候，比方说是卢教授或者是郑国威总编辑小时候类似6岁的照片，6岁跟现在如果没有整形的话，也不会是一模一样的嘛，哈，展示在上面。然后让现场的最强大脑一定是比赛者都比赛过很多轮了，他一定有特殊之处才会留在那边继续比赛，让人类的参赛者跟小度去比，然后他会请真人哦，真人可能就是一群像少女时代的少女这样子，20个人出来就一个群体里面唱歌跳舞，然后这样子很快的走马灯轮过一轮，请参赛者辨识这20-30个轮番上阵的人，跟那个人类参赛者去辨识人跟机器PK，看谁能找出20-30个人当中是照片上那一个人。后来那3到4位参赛者当然有所指认，可是他们输了，小度辨识出两个。为什么是两个？因为现场那只有一张照片哦，但是是辨识出两个，因为他们是孪生双胞胎姐妹。所以你看孪生双胞胎姐妹，而且他们是很像的孪生双胞胎姐妹，所以机器现在的中国的人口辨识已经可以辨识出，比方说卢锡王教授一模一样，只是多了一个字，这样子的一个技术。那这样子的技术，比方说电影里面演的哦，可能我们是要指认囚犯啊，或者是公司刷脸的这个系统，不需要了，以后不会有这种剧情。因为你如果公司用了高科技，或者政府机关采购了这个高科技的系统，你只要经过一个电子门，它自动，你还不用停在那边，没有那么笨的。科技发展是日新月异，你走过去，它就立刻刷到你的脸了。所以这个时候就会有很多所谓的安全上面、隐私上面的问题，这又是另一个层面了。那要补充解释一下，人工智慧的深度学习 （deep learning） 这个东西，我们都很熟悉，它也是为什么这一波会让卢教授当初是决定说人工智慧没有什么赚钱的机会，但是现在有了哦。为什么深度学习跟大数据等等的，还有这个硬体的发展很好，这三个大的一个发展，使得这一波的 AI 能够有商业模式能够赚钱。那深度学习的概念是，如果你家有小孩，比方说我有一个8岁的儿子，我3岁在教他识字的时候，通常我们都会有一个识字卡嘛。识字卡是比方说我先教你人部的人，然后我这边是加两画，等于是仁义的仁，那我这边再加上一个田，等于电，所以我有一个部首上面的原则。那人工智慧专家呢，我这边提的是一个概念哦，这是李开复先生在他《人工智慧来》这本书里面都有提到。人工智慧专家也是这样子去教电脑辨识的，他给他很多精细的组合元素，
他告诉他 A 加 B 等于 C， A 加 D 等于 E， 全部他学会了之后，然后他默熟记了这些规则之后，他懂了之后，他会融会贯通。融会贯通之后，为什么 AlphaGo 可以打败人类？是因为他精通了有AlphaGo 这个棋艺以来，他熟背了各家各派的棋谱跟棋法。你要想哦，我们你自己想，你以前国高中都会记单字吗？你一天能够记几个单字？50个吗？隔天不忘很厉害了吗？那 AlphaGo 是电脑，它记进去就记进去了。它不止熟背几百年来各个流派的棋路，我跟你下的棋盘，你跟他下的棋盘，然后他还会自我对弈。所以这样这么厉害的深度学习法， AlphaGo 不是打败人类而已， AlphaGo 也被 AlphaGo 的升级版打败了。那所以人工智慧这个东西，我们也要就是跟各位理清的一个，不要悲观的去认为说我一定会被取代。 No， 你要一直保持学习的心，因为会被取代的是在大数据很多，然后你做的事情都是重复性例行性的事情。其实什么是重复性例行性的事情？每个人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都会有一点感觉，那你不要盲目的就觉得说我可能会被取代，有旧的机会被取代了，但是 AI 会是新的产业，新的产业会需要新的人才，所以你要往新的方向走，不要盲目的去担心自己被取代。然后这个时候就来到我们的第二个问题哦。刚刚提过卢教授他是工业工程出身的，刚刚教授也介绍了自己的一个出身哦。那在产业上面的观察，在学业上面的深耕，还希望如果以后职业上面顺利的话，可以担任更好的一个发展教授等等的更好的发展。那可以让我们分享说，台湾在机器人 AI 跟科技软硬体这个部分，台湾在科技硬体代工厂大概是世界的隐形冠军，这个不需要大家都说嘛。那在 AI 部分，可能会有人就唱衰我们，可能我们的大数据不多啊，我们也没有很多的平台等等的产业，可能做 AI 也输给人家。那在这样的话，未来我们台湾的最大的发展机会可能是哪里？这跟各位息息相关了。不管你自己是年轻人，或你以后有小孩的话，未来最大的发展机会可能是落于何处？那目前你在产业界或学界所面临到的最大挑战跟机会，你认为是什么？好，那个我想简单来讲哈，这个人工智慧它真正的重点在数据，而不在演算法。也就是我相信哈，大概在5年以后呢，人工智慧会跟安卓手机一样普及，一个高中生就可以很轻易的利用安卓或 Google 或者是微软或 Amazon 所提供的 API， 很快的就做完了一个，不管是人脸辨识也好，或者是这个语音辨识也好，因为现在所有的大公司呢都在提供一个程式的界面。我不知道大家清不清楚这件事，就是以前好像做 PowerPoint 很困难，但是微软提供了一个，你只要拉一拉 PowerPoint 就形成了。以前觉得做行动手机的定位很困难，现在不用了，其实 iPhone 手机的 iOS 已经提供了一个功能，你只要会呼叫它，你就有定位的功能了。有一天呢，所有现在我们在书籍上看到的人工智慧的功能，就会像现在的 iPhone 手机、 Android 手机，一个大学生可以在 iPhone 手机上写程式一样。所以第一个，到底台湾人是要争演算法呢，还是要争应用？第二个呢，其实未来人工智能这一次，我们刚刚谈到说第一波的这个第二代的这个机器时代呢，它谈到的是人要写逻辑，但是呢这次的深度学习很特别，它的逻辑是一个，它叫 single algorithm， 就是人类学习的神经网络只有一个，但是呢你把这个你的数据喂的不一样，它你可以用语言的数据、图片的数据，它就会学习到不同的东西。也因此这一波的革命呢，它的重点不在程式语言，而是在数据，就是 data。 我们开玩笑说哈，台湾如果要做人工智能的话呢，一种以前叫做数位化，但是未来要叫做数据化。如果你没有数据，你学了再多的人工智能的演算法，你都英雄无用武之地。什么叫做数据化呢？我举个例子来讲，前阵子呢，日本人他们在他的这个汽车的坐垫上装了一个矩阵式的感知器。那为什么要装感知器呢？
因为他发现每一个人在开车的时候呢，你的臀部坐在椅子上的姿势都不一样。他说以后呢，可以成为一个防盗设备，只要小偷拿着你的钥匙坐上去，你的屁股的不是臀部，对不起哈，你的臀部的这个感测力不一样的时候呢，他就知道你不是他的 driver。甚至呢，你在开车开了一半打瞌睡，你的臀部对于椅垫上的施力点也会开始改变，机器学习就会知道，对于你而言，你在打瞌睡的时候呢，你已知的施压会做一些的改变之后，它会提出一些什么这个警告。那也因此呢，未来的重点不是你要写一个机器学习的程式，而是你有没有想到可以在驾驶座的椅垫上面装上一些的感知器，你收集到足够的数据。甚至有人说未来的地板上都要有感知器，因为你可以从老人在地板上的走路的脚步的轻重去评估他有没有哪一些危险的疾病的存在，而这些的轻重跟疾病的关系，那是机器的学习。但是你没有这些感知的资料，你将无利可图。我常常讲说，台湾其实最强的是我们终端产品的设计，而不是像 Google 一样的程式语言的设计。因为 Google 的程式语言的人才是全世界，而我们台湾的程式语言人才只有台湾。但是台湾终端产品的设备有很多是世界占有率第一的，如果我们尝试的在这个设备上装了足够多的感知器，收集到了足够多的数据，再利用 Google 所提供的便宜物美价廉的 API 做深度学习，那这个时候呢，你会发现台湾的机会在数据化。我觉得台湾的机会是不是做美国人做的事情，台湾人做的不是大陆人做的事情，甚至美国人做的事台湾通通不能做，大陆人做的事我们通通不能做。因为当我们做的东西跟大陆跟美国跟全世界的科技大国都一模一样的时候，我们觉得那就是以软击石。所以有的时候呢，要看看台湾人写的书，而不要只看美国人写的书。卢教授自己也有一轮平台革命，大家可以这个参与一下。不过这边提到的这个概念很有趣哦，其实就是所谓 IoT 物联网的概念。那这部分就会变成产品结合相关，所以要做的可能也是跟产品有关的。那在另外一本书，我们另外一本书有一本书叫《胆大无畏》，它里面提到的，现在大家起床都是拿着牙刷，然后牙膏就直接刷牙了嘛。你可以想象到有一天，你的牙膏里面会有微小、非常小的一个分子，你刷牙的时候进去，它就知道你可能，比方说血糖值或是什么样子，你今天怎么样有唾液上面的问题，你可能会知道你有糖尿病或一些隐忧吗？那他在写，当然没有写得很细节，可是我觉得这样子的未来不会太远，如果我们有持续在做。那请问一下，如果担心自己的饭碗被抢走，有很多年轻学子哦，自己的饭碗被抢走的时候，请问刚刚说的这个工作机会是以前有的吗？是没有的。所以新一代有新一代的工作机会，那就是要掌握最新的这个发展趋势，去知道说什么样子的事情是我们可以做。那为刚刚卢教授说不要做中国美国要做的事情，因为我们在人才跟规模上面比不上他们，去跟一个强国比呢，会是做出他们的。我们要做差异化，这个是商学上面来讲的差异化。好，那同样的一个问题哦，我们要问郑国威总编辑啊，在泛科学、泛科技等泛科知识集团里面的日常新闻，平常都会发相关的科学新闻，还有他在产业上面的知识研究，因为他平常都是做这个领域里面的嘛。那所以在机器这一块呢，你最近观察到最有趣或最有用，刚刚讲的也许是刷牙牙膏，这是很有趣的嘛，最有用的这个发展是什么？好，我觉得最近看到两个案例，老实说都可能让大家听了会不太舒服。第一个案例是诈骗。怎么诈骗呢？大家知道在网络上不会收到很多诈骗讯息吗？对不对？然后有的是寄信给你啊，跟你说我是奈吉利亚王子啊，然后我有一笔遗产要交给你啊，什么鬼的。或者说有的是什么我是你朋友啊，请你帮我去买一下什么几点卡啊，然后这把序号转给我啊，对不对？好，那这些背后有没有人啊？或者说有收到诈骗电话，对不对？诈骗电话有时候我明明知道他诈骗电话，我还跟他聊半天。为什么？因为我知道他诈骗电话嘛，然后我想说我总
就我很聪明了，我知道诈骗，我特意要整诈骗集团。好，然后我们台湾不是也有人说我们诈骗王国吗？很多台湾人就到海外或者是在台湾做这种诈骗这种非法的事情。可是最近看到案例是什么呢？就是他不需要人类去扮演诈骗的角色了，他直接让人工智慧去学习这个事情，学习如何跟大量的发送讯息到 Facebook 上，到 Line 上面，到你的 email 进去，然后因为他这个资料网络上很多可以抓嘛，然后发送了过去之后呢，因为这个量很大，而且他不需要靠人工，所以就愿者上钩，然后发出去之后有回应的，当然可能就少很多，可是这个转换率其实还不错，然后接着他再判断说，这个人的因为你的个人 profile 都放在网络上了嘛，甚至可以判断你最后你是不是一个年纪多大的人，然后说你是不是一个比较轻信别人的人，就可以按照各种的条件来判断说你是不是一个有可能被我诈骗的人，然后再更深入的按照你的性别、你的喜好、你最近看的电影、你最近读的书，所有的东西去客制化一个你可能会看得进去的一封信，然后就渐渐的把这个网越收越小越收越小，然后呢就找到真的值得诈骗的对象，这是透过人工智慧去做到的事情。第二个看到的案例是，大家刚才讲到人脸辨识，人脸辨识现在技术越来越红，就发现说，原来我们现在现代人很多脸盲的人，这个机器能够判断比我们判断人脸的特征还判断那么详细。可是现在不只是把用人脸辨识，之前是把人的脸置换掉。最近看到一个算是已经开源化的一个应用。它也是利用人工智慧，可是呢，它可以把影片当中的人脸置换掉。好，利用比如说我假设我有我的女儿的这个人脸的照片，然后呢，经过这个简单的这个机器学习之后呢，然后把这个人脸的特征应用到另外一个可能电影的影片上面，于是我就可以把让我的女儿出现在那个电影当中，然后那个基本上是栩栩如真的，那个特效基本上做的跟好莱坞的特效公司是差不多。于是很多人就想到了歪点子啦，歪点子是什么呢？这各位在座可能有些人就知道啦，就是去把当红女星的这个脸呢换成那个 AV 女优里面的那个照片。那当然这是一个，反正就是会有人去做这样的事情，大家可以想象。那可是。以前我们说有图有真相，对不对？那现在什么美图秀秀啊，每个人把自己的脸都秀得乱七八糟，好，这已经有图也没有真相了。在下一阶段，我们说影像可能有真相，因为影像很难修嘛。可是这只是难度的问题而已，现在这个难度又大幅修剪了。以后你看到，一个影片，然后可能爆料公社啊，或者什么新闻当中的一个影片，你认为它真的是真的吗？你真的有办法相信他真的？他可能制作那个影片去造假成本可能低到一个非常低的一个情况，可能是一个国中生或者一个高中生，他用个手机 app 就可以做出来这样造假影片，你还有办法相信这样的事情吗？好，同样的，当然人工智慧也可能拯救我们，就是说可能又有更强大的人工智慧可以去侦测说哦这个是假的，可是那我们要如何相信他呢？所以我要回过头来再谈，问题还是在人脑。因为我们现在就会进入到一个信任的危机，不过这又要连接到我们下一个阶段，也就是说我们在讲群众以及这个平台的部分，我们如何透过平台某方面它是一个重新的中心化，然后后面讲到群众又是一个再去中心化的过程，这个两个趋势又重新在塑造我们对于信任这件事情，或者说我们对道德这件事情的判断，我想后面还有一些时间再谈。这是第四个部分哦。那刚刚讲到的调资讯，就大家都会用一些社群平台、社交平台上面提供了很多资讯，不小心也把自己的隐私或很多东西公开给大家看。乐于分享的一个态度是很好的，可是你要小心，你乐于分享的对象是不是正负面的在使用你提供的资讯哦。其实，在 FB 上面会有，我这边做一个提醒而已，在 FB 上面会有很多很有趣的，让比方说你是今年为哪一个字测你哪一个字赚钱，但是大家听起来都非常开心嘛，可是大家在做这个小测验的时候，不要忘记，其实那个平台它可以获得你很多你设定为公开的资讯，那这些东西都是它所谓的数据来源哦。所以大家在做这些测验的时候，如果一些来路不明的讯息，不管是 Line、FB 或者是等等的一些地方，就不要点，免得你的资讯被人家收集到了。对。
那第三个问题呢，就是在本书的第二个部分，关于平台啊，这个等一下我们可以听卢教授跟这个郑国威总编辑，他们两个都有第一手的经验，可以跟我们分享。这本书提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哦，平台它不是一个新的概念，但在这本书里面，两个作者提醒我们，这一次平台所要注意到的是第二代平台的崛起。第二代平台是什么呢 ？O2O 是 online to offline， 所以 O2O 就是 on 的 O。to offline 的 online to offline 线上到线下，那这个词呢是两位作者从人工智慧专家吴恩达那里听到。刚刚第一段我们讲过小度机器人就是吴恩达率领团队底下研发出来，但当然他后面也离开了百度哦。所以这个 O2O 这个平台呢是从两位作者从吴恩达那里听到的，所以我们想请问的是，那什么是 O2O？ 那刘教授之前好像是阿里巴巴集团的内部讲师嘛，所以他刚刚说现在零售啊电商也是比较算是传统的产业了，传产了。那跟马云在2016年提出的新零售又有什么样子的不同？那台湾的市场这么小，电商发展很激烈，如果大家有用网络购物的话，现在除了 PC Home 24小时到货非常吸引人，还有全台北市6小时到货，去年有杀出一个，其实不是去年刚发展出来，他们去年发展的特别好，是虾皮。那竞争这么激烈的一个小市场， O2O 平台新零售跟这些电商又有什么样子的关系？还有一个问题哦，我们知道 Amazon 有无人超市，那阿里巴巴也有一个叫做淘咖啡，它也是无人超市，它的名字叫淘咖啡。其实这个问题你的比较早一点，大概是12月的左右的时候你，后来前两周 Seven 小七有自己在总部推出了一个无人超市，但是我们必须说，它的无人超市还是非常的诱人，因为他们很多是要刷员工辨识卡什么的，还要有一些登记等等。真正无人是你进去就是刷到你的脸了，你拿一个瓶子他立刻就能侦查你拿的是什么产品，你不要以为他这样就会从你账户扣款了，你放回去他会知道这个不应该扣款，所以他们是很100%的精准的，但是我们的小溪还没有发展到这样子的一个程度。所以 O2O 平台跟新零售有什么样不一样？那这样子新零售跟 O2O 对于台湾的电商发展有什么样的机会？还有你看如何看待小溪等等的无人商店在台湾的发展，就请卢教授与我们分享一下。好，那个我刚刚谈到说，这个不要只是看国外教授的书哈。我今年六月跟天下文化可能要合作出一本书，那本书叫做《随经济》。那个《随经济》开始强调哈，所有的平台存在的目的不是为了科技而科技，平台存在的目的呢是要节省消费者的时间。Amazon Go 它存在的目的是因为我们到超商去买东西排队结账是一个非常浪费时间的事情，所以它希望呢，当如果你减掉了排队那个时间，减掉了你的时间就可以得到的一些的节省。那我们说好这个，我们做一个想象哈，我觉得人工智能这个电子商务大概有几个阶段的成长。第一个阶段呢，我们称之为叫做零售业的电商，我们都说电商的产品齐全，电商产品的品质售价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渐渐呢，到了平台的概念呢，它强调的是搜寻，我能够很快的在20万个产品里头搜寻到我要的产品。那你可以看到这个都是时间的一些的减损。但是呢，我们发现一件事情是什么呢？人大多数的时间都是在实体世界里头的，所以让你在实体世界中省时间的话呢，最好的方式就是你能够把线上线下连结在一起，于是就产生了 O2O 的一个模式。但是我觉得马云的新零售只讲到了一半，你相不相信？好像你可以看到 Amazon，它除了有 Amazon Go 之外，它有一个叫做 Echo 的这个机器人的语音程式。未来呢，举例来说，我在传统，如果我要买一个这个过年的礼物给我女儿的话，我可能在传统上我要到店里中去卖，电商网站去买。或者呢 O2O 就是说我在搜狗逛的时候呢，我就可以直接拿出我的手机完成订货。未来我可能跟我的手机说，请你帮我挑一个礼物给我女儿，这个手机就会去 check 我女儿的脸书，去知道她的年纪，而且从这个天下杂志的调查发现，这种年纪的人喜欢什么礼品，她的脸书都在谈论什么话题，2秒钟以后跟我说，主人，
根据我对于女儿的了解，她应该要喜欢这个商品，而且呢，我已经比价完毕。这叫做什么？智能化。我觉得未来的 Amazon Go 跟天猫精灵会走向这一步。我们要永远记得一件事情哈，马云说过一句话，叫做今天很残酷，明天更残酷，后天很美好，但是大多数的企业会死在明天的晚上。为什么今天很残酷，明天更残酷？因为所有企业看到的明天都是一模一样的。当所有的企业看的明天都是一模一样的时候呢，明天很快的就会成为更残酷的今天。所有的出版社看的都是数位出版，看的都是得到，所有的金融银行看的都是新金融的 FinTech， 所有的制造业看的都是工业 4.0， 所有的零售都在讲新零售 O2O 的时候呢， O2O 跟新零售马上会成为一个更残酷的世界。但是马云说后天很美好，如果我们开始学习从后天看明天的时候，你就知道明天要做什么了。马云为什么要谈新零售？因为当他发现，当所有的企业都在谈电商的时候，电商不能做。对，我们刚刚谈到过，于是他开始要谈 O2O， 结果吸引大家所有都在谈 O2O 跟新零售的时候呢，我们觉得马云事后想到的那种智能化的想法，从后天看明天，而智能化的想法，不管 Amazon Go 也好，天猫精灵也好，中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人工智能的重点不是演算法，人工智能的重点是数据。讲难听点是说，我们现在可以很容易的 copy 一个跟天猫精灵一模一样的东西，我可以 copy 支付宝的程式，我只要找到够优秀的程式设计师，花6个月的时间，我可以做出一个跟天猫淘宝一模一样的系统出来。但是你永远不能取代它，因为它掌握了所有支付宝的数据、淘宝的数据，这些的数据才是活到后天的重点。所以我们看到说，其实我们最担心的就是台湾人这种所谓的一窝蜂都在选表面的东西。有一个金融业的技术长跟我说，他最怕就是被董事长叫去他办公室说，你看别家银行有了这个功能，为什么我们银行没有这个功能？我说这个是一个非常糟糕的想法，因为功能已经渐渐不是企业在新时代中的竞争优势，而数据才是。而这种程式设计的功能未来会越来越普及，但是谁掌握了零售的数据？ Amazon Go 过去亚马逊只掌握了线上的数据，没有你在线下的数据。如果有一天他把你线上线下的数据都整合在一起之后呢，他后面的真正的东西才会出来。所以台湾人不能够只是看热闹，我们要学到门道。那个门道指的是 AI 绝对不是它的程式设计， AI 绝对不是它的演算法，而是谁能够数据化，谁能够在没有数据的地方产生数据，用现有的演算法算出东西，我觉得那个才是门道。好吧，谢谢。非常精辟哦。其实这个东西，如果卢教授有机会到各大企业的比较像总经理室的，好好的去谈，因为我也知道我们台湾并不是没有人要做 Echo 那样子的事，有哦，有一个台湾大叉叉，他们也想要做这样的一个这个产品设计，然后他也是先 benchmark。然后他也希望台湾先做一个东西出来，以后如果有机会跟 Amazon Echo 结合之后，成为他在台湾的代理商，因为毕竟美国是一个大市场，台湾是小市场哦。那如果说这样子的一个资讯交流能够到高层去，那我觉得非常好，真的希望以后有机会能够做这样的交流。那在这样同样一个问题的是，想请教郑国伟总编辑的是，郑国伟总编辑哦，除了泛科技哦，就是知识平台的一个整个经营哦，他是一个多个平台的经营者，所以他是平台第一手的一个经营者。那对于经营平台，在这本书里面提到平台的优势，您自己在台湾经营平台，或是您在台湾以台湾平台经营者看全世界平台经营者，有什么样的甘苦谈跟第一手的一个比较洞见的一个心得，想要跟大家分享？
不敢说洞见，因为其实老实说我们还是一家小公司，来60多个人。那我想说的就是，其实平台一开始的关键是什么？就是鸡生蛋蛋生鸡的问题嘛。你没有用户，谁来当你的供给方？好，你当就是说，大家想象一下，你今天是 Uber， 好，你现在要开始做这个计程车平台这个生意了，好，或者是说所谓共享乘车这个生意好了，你应该先创造大量的用户，还是先创造大量的司机呢？假设你是 Uber， 你会选什么？或假设你是 Airbnb， 你要先找很多人来你的网站注册想要住房，还是先找很多的房东来上你的网站，然后把他们的空房间 list 上去？你要先做什么事情？我们互动一下好了，先对，假设是你好了，假设你就是 Airbnb 的创办人，或是你是 Uber 的创办人，你第一步会先做什么？因为你的资源很小哦，想象一下，他们刚开始的时候也都是创业家嘛，也都没有什么身家几亿美元啊，没有这种事情，就是没有什么钱的人，好、哦，想象一下，你就是那个创业者，你会先从哪个方面走？这两个案例又做的方式又不一样哦。你要先从哪个方式走？你们哪一位？我们想象一下，就用 Airbnb 做案例好了。你会先创造很多的房源，还是说先找很多的房客来？你会先做什么？一定要有一个先吗？它是一个鸡生蛋蛋生鸡的问题。Okay. 比如说，如果没有房源，房客干嘛要来？对。如果没有房客，房源干嘛？那个要房源为什么要来你这上面 list？ 要花成本，还要把自己的房拍，请人拍照拍漂亮去做这些事情。好。所以这个鸡生蛋生鸡的问题，就各位可以想一下，我现在就不打扰大家时间去问，就是说，同样所有的平台一开始都要在做这样的一个抉择。那事实上也并不是说一开始选错，然后就一直下错满盘皆输，而是这一开始的抉择其实就代表说你有没有把这个事情想清楚，有没有把自己想清楚。那同样的，在我们自己所谓我们自己在做公司，也是在做一个类似的一个小小平台，一个科学知识的平台上面，我们在做也是在想这个事情。我们先要是创造一个会很多人来看的，就是说好像已经有很多会员来看的一个网站，然后再吸引很多人来我们这边写作，来我们这边发表，还是说我们要先找到很多人在那边写，然后可是又没有来看，然后才慢慢吸引这个东西呢？因为对一个小公司来说，你做的决定就影响你的现金流，影响你说你现在的投入是大笔的还是小笔的，它影响是很大的。所有各位想要做一个平台的人都得想这个事情，就如同我们此时此刻，我们随便也不要蒙着眼睛啦，随便拍脑袋，随便想做一个平台生意。好，假设我们今天要做，想象一下，展场布景的生意。好了，现在我们今天在一个很大的展嘛，要做一个展场布景的生意。那你是台北书展的这个策展单位，那你先要去谈很多的出版社或是参展单位来，还是你要先保证他们说我一定会有很多人来，然后再去谈出版社，再去谈很多的人？所以说这就是一个选择。如果是我的话，我会觉得，当然我刚问为什么一定要一个先，因为好像可以同时做，但是好像自己的内容、自己的 content 要先足，不是说非常的丰富，但是至少要做到吸引人来嘛，不然人不会来啊，他为什么要来？因为是空的嘛。所以我的想法应该是先有一些东西，那个东西虽然可能不是多到可以匹敌那些领先的人，但是它够吸引，可能差异化或够特别，或切中读者某一个立基读者群的需求，它要够吸引，人家才会来嘛。然后口耳相传，你又增加，这其实就是商业策略上的一个选择了哈。假设比如说今天中国大陆的滴滴打车也进来台湾了，好，那他一开始他要怎么做呢？他现在台湾早就有台湾大车队，也有很多打车软件 ，Uber 也早就进来了，滴滴打车要进来，那他该怎么做？各位觉得他怎么做？他怎么做呢？他先让你的 App 可以用，然后呢，他要先确认需求，于是他就直接把你连到台湾大车队就好了。他不要先说去谈很多的这个计程车司机，因为那个会前面会花他很多的时间成本。他要做最快的时间之内先了解说这个需求到底有没有重要，然后在我推出的这个策略在市场端这边回响会不会好，所以他先做
他的选择就是先从市场端这边预测，然后而不是他先确认说，我这边市场端的需求是大的，于是再回过头来说，我这边有很多市场哦，我这边有很多用户哦，再回头过来跟不管是台湾大车队，或者说其他的能够提供打车的这样子的一个车主啊，去谈这样的条件。所以说，其实比如说，假设今天是 Facebook 好了，他一开始要怎么做？他一开始要怎么做？所以说一样，他就要是用免费的方法先去创造出一个足够，他的选择是当初先用一个免费方法去创造出足够多的内容，然后去吸引用户来看到说，这个东西还蛮好玩的。所以说其实他也不是一个制作内容的团队啊，他从来不制作任何的内容，可是他要用一个很聪明的方式去做到这件事情。那我认为这是我们在做平台上一个最难最难的抉择，而且在每个阶段都会重新的在做抉择。比如说我们一开始是一个就是我们先自己创造先自己写，自己创造很多内容，然后开始吸引到读者，然后渐渐我们同步再邀请很多的作者再加入。可是到这个阶段之后呢，我们又发现说，我们邀请作者的成本，或是说成本越来越高，然后或者说再渐渐的我们邀请就突破一个难关之后，又会变成说，我们获得读者的成本越来越高。所以说这是一个不断动态在改变的一个过程。那我自己另外一个问题，其实说比如说最近台湾流行哪些平台，我觉得大家也可以去注意到的，就是现在有很多这个新型的平台在出现。那又连接到下面一个问题，就是区块链。现在其实大家可能在座各位可能大家还不是说特别在这个区块链的世界里面，但是这种区块链的交易平台现在是一个快速串红的一个东西。那我们也在跟一些这个币圈或是链圈或是矿圈里面在讨论说，区块链它好像是一个去中心化的东西，但是这个交易平台又是一个很中心化的东西。比如说最近可能会看到一些新闻，一些交易平台被害了，然后所以里面的这个虚拟货币就被盗走了，或是因为这样的原因。那我觉得这个可以留到下一个问题我们再做讨论。不过大家可以先开始把注意力转移到说区块链的交易平台这件事情，因为不只是虚拟货币，而是其他的许多区块链的资讯它如何在这个交易平台上做交易。区块链这个东西还有这个加密货币在去年半年在台湾算是比较红一点了，但是它不是去年半年才发生的事，它发生很久了。那所以最后一个部分也是本书的第三章群众的部分，刚好两位是领域内的专家嘛，不过也是被群众挑战的对象哦。刚刚卢教授有说身为专家他应该比较谦虚一点，因为群众会来挑战他们，但是我其实想说的是，其实你们可以办大型的比赛，办大型的比赛运用群众的力量，可是谁能办呢？不是可以群众办没有错，但是有一些比较学术单位的，或者就是一些技术上想要发展的，或企业方想要发展的，是专家来主持的，所以这两个不一定一定是得对立的。那在群众这个部分，想请卢教授帮我们讲讲新金融跟加密货币，比方说最近也不是最近啦，已经可能在台湾比较红的比特币、瑞波币等等哦，他们对传统的货币市场啊，美金啊、台币等等的有什么样子的冲击？它的好处又是哪些？这个在书里面有一些提醒，那我们想请卢教授帮我们做分享。喂，听得到吗？哈。对，我很快的回答几个刚刚那个问题哈，到底是要先买方跟先卖方哈？这本书提一个很好的是要看它的价格曲线、价格弹性。就是今天我说坐计程车，你省10块钱，你愿不愿意坐计程车？省50块钱，跟计程车司机可以多赚50块钱。通常消费者都是比较唯利是图的，省50块你就会坐计程车，所以这个时候你要找到它的价格弹性。好，我们回到这个问题哈。其实区块链在解决一个问题是什么呢？过去我们都相信中心化的银行，也就是要问大家一句话，你们比较相信银行还是相信公开透明？听得懂意思吗？你今天把钱存在银行，由金管会监管，你相信这个监管还是相信公开透明？我再举更明显的例子哈，脸书是一个中心化的平台，如果我用脸书公布你存折的内容，你知不知道脸书我改完之后呢，通通都改掉了。所以呢，金管会就要监管这个银行，它的资料不能够随便改你存折的内容。但是 LINE 的群组是一个分布式的账本，今天如果我们有200万个人，
都说我所有的存折的交易改完之后，我存在200个人的身上，我就不能改了。我在脸书的资料我随时能够改，我在群组的资料我不能改。脸书的资料叫做银行，要做受到监管，群众的资料叫做分布式的账本，它叫做公开透明。所有的央行都很讨厌这件事情，因为这件事情叫做钱，但是呢，央行还有一种东西叫做货币，货币它是可以靠印刷这个 QE 的方式来控制经济，但是一旦变成了区块链，所有的货币政策理论通通失效，就没有 QE 了。所以我觉得所有央行都排斥它，但是呢，大家觉得你们比较相信中央化的银行的保证，还是相信公开透明？这本书所谈到的群众的力量是来自于公开透明，那传统的中心的力量是来自于监管跟保证，就是你相信监管保证还是公开透明？我觉得那是一个区块链所带来的一个革命哈。那请总编辑帮我们分享群众的力量哦。他们最近办了一个非常非常有趣，我在 survey 到的时候，我简直整个人非常振奋哦。台湾车客说我们时间到了，我们时间到了，再给我们3分钟可以吗？3分钟我们讲车客松的，为什么讲车客松？因为他要召集台湾人做汽车，做不一样的汽车。那我们要知道汽车工业或者是所谓的国建国造等等的重工发展，在二次大战之后，因为不做核弹之后，他们把所有的东西，把所有的力量人才集中到民营的汽车工业等等的相关机械工业去，他们能做得起来，美国日本都能做得起来，台湾在这一块从来不是在国际的领先地位，甚至也不是百大里面的。我今天家里就不是会盖房子，我凭什么说我要来盖一个房子？大家要思考这个问题哦。但是他们要做一个车客松，要邀请台湾的群众来做不一样的汽车，我就觉得非常有趣了，因为这就是帮台湾新的产业、新的人才创造一个新的契机，而且他们是利用群众的力量哦，所以可以请郑国威总编辑帮我跟我们分享一下吗？好，我快速讲一下这个活动哈。其实这是我们跟裕隆公司合作的一个活动。我们都知道，其实坐车是一个非常资本集中、非常复杂的一件事情。现在座各位大概没有人说啊，我自己一个人在车库里面搞出一台车，大概是很难。但是现在这个去中心化的趋势，特别是汽车，它越来越变成是一个就是四个轮子载着电脑的东西。于是那电脑这个东西是我们到光华商场可以去拼拼凑凑出来的东西，可是那汽车呢，它渐渐就有没有办法去让它民主化，有没有办法就像我们在光华商场拼拼凑凑可以拼出一台电脑一样，我们能够客制化我们的汽车想要拥有的功能。当然可以大家去改车修车，那本身就是一种汽车的民主化，但同样那我们能不能在一开始在设计车的功能这件事情上就加入各个年轻人的巧思，而不是只是一家公司做要做什么，或者说根据所谓的国际大厂的趋势去做什么就做这些事情。因此我们跟裕隆公司合作了这场活动，希望邀请台湾的各大专院校以及年轻学子一起来提案，然后我们就要用群众的力量来投票。比如说昨天投票截止大概将近6000-7000的实名的人去投票，选出说他们最应该最想要的那些汽车的创新的功能。那我觉得这个事情是非常有趣的哈。我们当然可以看到特斯拉已经把他的车子升到太空了哈，我们或许还没有到太空，但是我们可以去借用我们更多群众的力量，然后让汽车更适合我们台湾。未来的智慧车不会说是 Google 做出来的智慧车全世界都通用，而是我们台湾的情况，我们台湾的在地脉络，我们的自己的道路的情况，我们如何做出最适合我们的车子。我想这是这个活动的目标。那我的问题到这里，那不好意思，因为我们的讨论就把所有时间占掉了，我们的这一场论坛就到此为止。好，拍照吗？